阿联酋最新的头等舱，今天吃旭子带你们一起体验一下。Miss Wang, how are you today? Good morning. Wow， 这个飞机也太奢华了，一上飞机不停的在哇哦哇哦。这里的服务也太好了，一坐下立马开始投喂饮料啊、点心、咖啡。这一路喝了好多阿拉伯咖啡了。它的座位旁边还有一个专属的小衣柜，房间里的小机关特别多，我在这玩了好久。Thank you， 咪咪。这个是他们刚刚送过来的菜单跟酒水单，里面吃的喝的都很多。飞行的期间随时都可以点。15年的香槟王随便喝。座位上还有2个零食柜，空姐跟我说吃完了呼唤她，随时给我补。我应该带个空箱子上来。还送了一个宝格丽的洗漱包，里面有一瓶宝格丽的香水、身体乳、润唇膏，一个宝格丽的小镜子。这个镜子我觉得还挺不错的。好怕你坐飞机无聊，竟然还给配了一个望远镜。空姐怕我衣服鞋子穿着不舒服，又给我送来了拖鞋和睡衣，好丑的拖鞋啊！全程都有免费的 WiFi。前面化妆镜里面有本子、笔、护肤品什么的，空姐还让人过来提醒我说走的时候可以带走哦。Video. Oh, I saw it. Do you? No, not at all. Post a video on the TikTok. Chinese TikTok. 我先替你们尝一下，姐妹们。真香，好精致的泡菜呀！才知道前菜就已经有点饱了。这是我的牙膏。护个肤，等会儿到了就直接去睡觉。我那天到迪拜过安检的时候，工作人员把我洗漱包里面的东西翻了好久，我挨个解释这个是什么，那个是什么。卸了妆护个肤舒服多了，太干了，飞机上用一下宝格丽的唇膏，我嘴巴太干了。贴个法令纹贴，不知道这个有没有用？试一下。你的眼皮是不是很可爱？换上了他们给的睡衣，准备睡觉啦。宝长成员小姐姐又给我送来了睡前红酒。我现在出门随时都带着我和局长们的专属眼罩。早上好，嘿，其实现在是晚上。日本的阿联酋接机证照还挺让人社死的。在东京待1天，办点事情，然后我就回上海了。